今天店里来了辆港车捷豹 F-Pace， 车主预约了机油保养，还说底盘有异响，发动机怠速时抖得厉害。师傅先把车升起来检查，发现减震顶胶老化的厉害，一压就咯吱咯吱响。放下车打火听了听，果然发动机抖得明显。打开机盖一看，机脚胶都下沉变形了。换完机油后，我们先把2个前减震顶胶换掉，又换了新的发动机机脚胶。试了一圈，车底盘安静多了，怠速时方向盘也不抖了。其实车子和人一样，小毛病及时处理，才能开得更舒心嘛。